海上生明月，在香港，这不是诗词优美的意境，是真的有一颗明月在海上翻滚。但其实它原本不是这样的。超開心，有2個月亮，可能同一架船差唔多大。几天以前，为了迎接中秋节，香港业者在观塘海边架起了这个人造月亮，直径15公尺，充饱气之后重达2.5吨，一时間成為打卡聖地。8月15喎，咁啊8米又好似細得滯，咁啊倒不如做個15米咯。最困難嘅地方就係將佢，我哋喺陸地上面咧就試過一次㗎啦，咁啊都還可以。但係當我哋第一次喺海面上面試嘅時候咧，計漏咗啲風力。業者的擔憂一語成讖，氣球月亮真的從駁船上被吹入海中，而且因為23號風力太強，他們等了好幾個小時，明月已經完全消風，才搶救上岸。不同的潮型，不同的模樣，全速前進，衝向老岩倉大壩，這就像是一場攻城戰。同樣中秋必賞的美景，無疑是浙江海寧的錢塘潮。24號適逢農曆8月18，也是每年潮水最洶湧的一天。現在是潮水湧上海塘的場景，大家可以注意到，如果此刻站在這裡觀潮呢，是非常的危險。好的，這就是衝天潮。錢塘潮景色壯美，卻是每年當地公安最緊張的時刻，因為前幾天已經接連發生多起觀潮意外，所以大陸媒體轉播中也一再呼籲觀潮民眾別靠太近。TVB 新聞綜合報道。想擴大國際視野，掌握趨勢，請訂閱專門報道國際新聞的 YouTube 頻道 TVBS 國際 Plus， 記得要開啟小鈴鐺哦。